那么我们现在继续讲这一个啊埃及的文明的部分啊。好，请大家不要讲话了哈。这个埃及的文明，我们上次跟诸位说过哈，主要分成这个三个王朝啊，然后可以分成六个时期啊。那么这个三个王朝里头，所谓 Old Kingdom 啊，我们一般称为旧王朝啊，是最关键的一个时期，因为它等于是这个文明啊，第一是确定了它的一个组织的形态啊。那么它的时间大概是在纪元前2770年左右啊。那么这个王朝呢，它基本上是以一种啊政教合一，神跟王合一啊，那么王就等于代表了整个的埃及的存在啊，跟天地之间构成了一个关系，而他的所留下的各种记录似乎显示这个王朝是相对而言相当的稳定的啊。那另外啊，就是所谓的中王朝，我先简单再介绍一下哈，免得大家接不上去。这个旧王朝大概是在2000年啊，这一个结束的。结束的原因，如果上次跟大家所说的啊，基本上是因为地方势力的这一个分权，还有教士的争权啊，造成的动乱。然后后来又重新统一了，在2750到1786年啊，这个时期是所谓中王朝，时间比较短啊，只有200多年。可这个中王朝一般认为是埃及的一个所谓的黄金时期，不过这个黄金时期恐怕是后代人的看法，我并不完全同意的看法，因为他所谓的这个 Golden Age 是所谓以他的12王 The 12 Dynasty 啊，埃及是他们自己确定上分成很多个王朝，就你们大概知道啊，21个王朝。那么最早的王朝是在这个古王应该朝代啊 Dynasty，最早的这个朝代是在这个古王朝之前就开始，古王朝的第一任是第三个 dynasty 啊，跟大家说明一下，它的 archaic 一般称为那个就是可以分成这一个我们这样这不太好翻，因为这个名字英文比较清楚，英文叫 archaic， 然后是 old， 可以翻成古跟旧啊。古跟旧之后，然后是所谓的这个中继时期，然后新中王朝。中王朝的这个时期，所谓十二个 dynasty 啊，十二个朝代的时候，它为什么会称为一般的代表？因为这一个王朝这个时期呢，它比较注意到社会的需要啊，所以它建了很多大型的这一个庙，然后呢，地位上大家相对而言比较平等，然后呢，一般来说啊，这个有许多的社会的功臣，不像在这个所谓 Old Kingdom 的时候呢，所有主要的功臣几乎都是这一种以 pyramid 就是金字塔为主啊。到了中王朝时期呢，它有比较具有考虑到社会需要的这种大家都可以参与的这种灌溉工程啊，这个交通的工程，乃至于这一个神庙啊，这个神庙跟 pyramid 不一样啊， pyramid 只有法老一个人可以享用啊，神庙可以进去的人就多了啊，所以一般学者会认为说这个第十二世纪是埃及的一个 golden age 的一个代表，可是我对这一点是有点怀疑的，因为什么呢？这一个时期很快就灭亡了，因为十二王朝之后呢，他不选种这个中王朝的灭亡了，如果他是他的这个 golden age 的话，怎么会那么快就灭亡了呢？这个本身有点矛盾，因此我觉得这是从一种现代的观点来看，认为说他是比较注意到社会民生，相对而言比较注意到更多的人，所以认为他是比较理想的。其实恐怕从埃及的观点来讲并不尽然，从埃及人本身的观点来言的话呢，那一个古王朝是最稳定的，而且我们底下会进一步说明他的宗教是最稳定的，而且他相对而言他的内部的构造啊，还有人民的这一个各种的和谐的状态是会最稳定的。那中王朝啊，
是其啊、是被外来的征服者啊所打败的啊。这个外来征服者是一批骑在马上的人啊，我们通常英文叫做 Hyksos， 海克斯的中文是可能翻成 Hyksos， 中文翻译什么啊？希克索人啊，希克索人。Hyksos 呢征服了统治了埃及，这个时间差不多100年。后来这个埃及人自己啊，这个重新崛起，打败了这个 Hyksos， 打败了他们之后，建立了18王朝。而这个时候的新王朝呢，产生一个情况，就是埃及开始向外扩张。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之前啊，我们说这个旧王朝啊，你翻成是旧王朝还是古王朝 ？Old Kingdom。旧王朝很好哈，在旧王朝跟新王朝的时期呢，埃及人大概就是比较完全就是在以自己的尼罗河流域作为他的生存的这一个天地，可是竟然被 Hyksos 所征服，于是他感觉到我必须要这个管到外面的事情，因此结果到了所谓新王朝时期呢，埃及人开始向外扩张啊。这个以牙还牙了啊，他开始向外扩张，乃至于征服一些邻近的这个王国，埃及的这个领域扩大到了这一个超过了尼罗河流域，扩大到周边的一些区域，乃至于进入到两河流域啊。那么跟之前我们提到的好几个这个王国之间产生的复杂的一个征战的关系啊，包括了这个所谓西台帝国啊，跟巴比伦关系比较远一点啊。那么这个新王国的这个时期呢啊，随着它这个扩张，整个王国的基本的性格产生了很大的变化，它不再是那样子的好像一切都是在一个和谐稳定的秩序底下，反而呢它开始哈、啊、会引进一些新的阶级啊，譬如说他开始有个新的阶级是军人阶级，乃至于被征服人成为奴隶阶级，社会的分化更为厉害，这些教士们呢也开始利用人的这一种希望死后能够得到长生的这个心理，开始去卖一些所谓像符咒一样子的东西啊，一些而且使用一些这个所谓 magic 啊，一些魔术，说我可以帮助你死后能够得到永生，你只要得到我这个福，那么你将来这一个到的这一个永生的这个路子上就能够得到保证。结果相对而言，造成了传统的埃及的这个宗教跟伦理的衰落，而使得这个埃及在这个时期啊，虽然扩张了许多，可是社会的纷乱度，乃至于老百姓的这一个种种的感觉到一种不平或不公的状况反而增加，而且教士们也开始不断的扩权，中间引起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改革啊，这个改革就是历史上有名的啊，这一个叫做 Nakhatun 哈、啊，这个他希望重新能够恢复古埃及的宗教的这个荣光。那么他所做的方式基本上就是希望重新回到这一个用一神的方式能够统一埃及的宗教啊。那么他原来的名字啊并不叫做 Akhenaten， 他原来的名字是叫做 Amenhotep 啊， Amenhotep 这个是其实 hot 这个字呢，他们最后几个字其实原来也是跟太阳神有关系的，但是他把太阳神给了一个新的名字，事实上是古代的名字，这个叫做 Aten， A T O N Aten 啊，那 Akhenaten Akhenaten 的意思啊，在埃及文的意思就是说让 Aten 满意啊，让 Aten 能够 satisfied。那 action 能够 satisfy 呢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Akhenaten 感觉到埃及当时的宗教堕落了啊，信仰堕落了，这个人民的这个团结的状况堕落了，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教士们堕落了，
于是他的一个做法就是说，我要把啊这一个原来很多的杂七杂八的信仰赶出去，我要恢复成为一种一神的这个信仰，让这个一神的信仰成为众民唯一的信仰，而让教士们不再卖那些魔术啊，或者那些符箓啊，这些符咒这些的东西，让 Acton 成为一个纯粹的一个公义的至善的神啊。很可惜啊，我等会会回来重新再讲这个改革，因为这改革其实蛮复杂的，我现在先过一遍啊。他这个改革失败了，改革失败了，因为他底下的人事实上没有办法接受这个新的宗教啊，而很快的这些教士们跟他底下的法老们又回到原来的宗教，这个宗教改革失败，然后埃及还继续原来路子下去，而慢慢的这个外地入侵的情况比较多了，埃及本身的团结的状况低落了，于是最后中王国也这个被一连好几个民族入侵啊，最后啊是被先是被波斯，然后被这一个对不起，先被亚述哈、啊，然后被波斯，然后再被希腊人啊所这个征服啊。那么那么埃及的这一个整个的一个过程啊，所谓说旧王朝啊到中王朝到古王朝这个过程，时间差不多啊。两千余年，那么埃及最后哈、啊、被这一个波斯所征服是在525年，它变成所谓波斯王朝的一部分啊，最后后来又被因为波斯被希腊人所打败，希腊人之后又被罗马人所征服，所以最后它就是先是被亚述，然后波斯，然后希腊罗马啊一连串的，但比较正式的灭亡应当我们一般是算从。如果我这个被这个波斯所征服这个阶段，好，那么埃及的这一个文化呢是非常有特色的一个文化。我们先要来了解这个文化的话，一个最关键的地方哈、啊，是在于了解它的宗教哈、啊。这个宗教我上次跟诸位说过了哈、啊，埃及刚开始其实是一个多神教的，可是埃及的这一个多神教呢，它被两个主要的神祇啊，所可以说是统一。第一个是所谓的太阳神的这一个崇拜。太阳神其实本来是缔造这个埃及王朝的这一群埃及人所信仰的，最后就成为凌驾到其他地域宗教的这样子的一个宗教。可是凌驾的之上，并不是他消灭原有的宗教，反而他把它都收编在他底下啊，而。另外一个重要的宗教就是跟诸位说过的尼罗河的崇拜啊 ，Osiris。Osiris 本身啊是具有一种再生的意思啊，因为 Osiris 的尸体被撒到四方，被他妻子重新收回来。那么，而且杀他的人是他的兄弟，他的儿子最后又替他复仇。所以这个故事对于埃及人是变成非常重要的一个故事。它重要性在于人死后可以复生，而且。这一个妻子对于丈夫的忠心，那么子女对于父亲的这个孝道，那么乃至于公义的再现，这都成为埃及的文化里非常重要的一些基本的一个符号。那么尼罗河神跟这个太阳神最主要的分也是这样，太阳神是超越的啊，超越的，它代表一种超越的一个秩序啊。超越的一种公义跟伦理，而这个尼罗河神呢是亲近的、亲切的，是一种自然的啊，乃至于自然不断的再生力量，也就象征了尼罗河的一个再生的力量。那么这个本来是埃及的这个神的一个原型，让埃及人啊基本上相信人死了之后啊都要面临这个 Osiris 的审判，就是尼罗河神啊。就是奥里西斯神，你们看这幅图啊，这幅图里头啊，坐在右边的啊，就是啊奥西里斯神。那么这边有一个天庭啊，天庭啊的这个左边是站着一位公主啊，这个公主呢死了以后，她的心要被放在这个秤上做秤量，看她是不是那个有足够的好的善良的心可以。进入这
真正死后永生的领域啊。那么，这一点非常的重要，请大家注意到，这个除了是一个永生的信仰，另外一方面它的伦理性也相当强。请注意，它要量的是你的心，而不是你的脑子，也不是你世间的这个所谓的功业或者作为跟成就都不是，对不对？那么这点大家看的好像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其实不简单。这个表示说，埃及人的这一个其实他们在伦理性来讲是非常高的，因为我们知道所有后来的这一个各大宗教所看重的都是人的心灵啊，既不是你的脑子，也不是你的知识，也不是你的成就，也不是你的智慧，也不是你在世间上的钱财，当然都不是，就是你的 heart， 你是不是有一个善良的心，这点非常的重要。也可以说这是全世界第一个文明这么样子的看重肯定生命里的一个核心的价值啊，我们用核心这个价恰恰是你的 heart 啊，这个非常重要。所以埃及人在这点上他的韧性是相当高的，是比两河流域我们前面所说的要高了许多。我们看两河流域的那一个宗教的伦理性相对而言是比较不足的啊，我们前面说过他的这一个创世的神话乃至于他的这个英雄的神话啊，基本上所探讨的是所谓永生的问题啊，所探讨的是这个如何得到幸福的问题，并没有相对于埃及而言人的这样子的高度的一个伦理性。那么埃及的宗教其实在古文明里头是具有相当高的特质，因为它同时进一步的演变啊的结果啊变成世界上第一个所谓曾经提倡过的一神教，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啊 Akhenaten。那么这一个过程呢，恰恰的经过是这样子，因为埃及的政治跟宗教是一体的，不能分的啊。这个一体不能分的宗教里头，在古王国的在旧王国的时代，它的构造是最坚固的啊，最坚固的。也就是说，这一个埃及的法老，同时就代表了这个世间的一切，他本身就是一个 living God 啊，他那个，所以尼罗河是否能够再一次的展现他这个永生的能力，乃至于太阳是不是会如此继续的照顾我们的生活，这都要跟法老这个死后是不是能够到达永生领域有关系。所以当他们建造金字塔的时候，这不是一个个人的一种事业，而且金字塔也并不是用奴隶造的，金字塔基本上学者们普遍的认为是利用平民们啊，就农民们差不多70,000个这一个人啊，不断的一年每一个 summer 每一个夏天，因为他们夏天的时候尼罗河泛滥，他们也不太能工作啊，到那边去建筑这个金字塔，然后呢他们认为这是一个非常荣耀的工作，因为我如果能够把金字塔建好，那么我们的君王死后就能够透过金字塔里头良好的这个 guidance 跟良好的保护，还有中间这个建构啊，有的人相信会接通宇宙的能量能够到永生领域，那么这个我们的君王能够到达永生领域，同时也表示了我们整个埃及的所有的这一个人都能够安享平安幸福。所以这一种集体性，我要说明的，作为旧王国时期的这个啊集体性是非常强的。那么那怎么说哈？断代的方式，好吧，对不起，我换一下啊、哦。我今天发现我前面讲的不太好，一个重要原因就是说，我前面是企图用横竖切的，我发现这样讲不太顺，我要横切，就是旧王国时期啊，把它讲清楚，再讲中王国，再讲新王国，这样会比较清楚，因为这样你们会比较了解它的这个系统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如果说是用这个政治宗教啊
建筑啊，这个乃至于文化分开讲，其实是不太好。好，对不起啊，我改一下。好，那么我们更进一步来旧王国，旧王国的这个时期啊，这一个状态啊，那么它的这一个集体性啊，是在于。也可以说一个王朝的这个缔建者，当他们这样缔建开来的时候，似乎是第一次展现了前所未有的这一个和平啊。我们前面也跟诸位说过，这个王朝的缔建啊，是相对而言比较和平的，不像两河流域那样经过了那么多残忍的厮杀的。所以这个旧王国啊，他们的这一个法老跟臣民之间的联系性也相当的强，那么这也是历史上第一次出现了一连串的金字塔的这个时期啊，这个金字塔的这个时期啊，是从旧王国的第一个缔造者就开始建金字塔，然后差不多在短短的100年之内呢，出现了一个又一接一个的金字塔啊，而这个时候呢，还并不需要去提倡后来的一神教。一神教的这个出现其实是在新王国时期，我们要放到后头再来说啊。虽然那是世界上第一个一神教，那么旧王国时期的这一个以太阳神跟尼罗河为主的这个神祇，一方面太阳神表达了一个超越的一个公义，尼罗河神表示了世界上的一个再生的啊，乃至于自然的一个生命力，然后中央的这个神灵跟地方的神灵之间达到一个和谐。我之前也跟诸位说过，他们没有常备的军队，而且在这个时候女性的地位也相对的高啊。埃及基本上是这一个不能说是一夫一妻啊，因为他们法老是可以娶妾的，但是他有一个主要的妻啊，他娶的妾也并不太多。那么大部分的人倒是一夫一妻，他不是绝对的一夫一妻制啊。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所有的这个建筑雕刻里头啊，埃及的这一个王站前，他的太太稍微站在后头一点，跟他的关系都相当的密切，而且高度也没有差得太远。所以我曾经跟诸位说过，我们各种的资料里面发现，埃及是一个古代文明里头啊，男女地位可以说是相对最平等的，他的这个社会分成五个阶级啊，这五个阶级分别是啊王室啊教士啊贵族专业技术的人啊以及这个商人啊工匠各式各样子，还有知识分子啊，还有 scriber 啊书写家，然后第五个阶级是农民啊，绝大部分是农民。那么这些阶级在一个以前述的宗教为主的这个架构里头，大家似乎颇能够和谐地相处，那么这个而且保持相当高的一个稳定性，那么这些稳定性也往往在他们的啊，我们看一下第四王朝啊，这个是古王朝的这个他们夫妇，这对夫妇同时也是兄妹啊，那么他是建了三个大金字塔啊，中间的一个啊，这个门槛的金字塔，那他们之间啊，你可以看他这个表情啊，这种金字塔这个表情是永远是凝视前方，然后非常的平静啊，脸上除了微笑之外没有其他的 emotion。那么这一点学者们普遍解释说，这个是代表了一种整个埃及王朝的一种稳定的一种象征，乃至于一种永久的和平跟安定的象征。那这跟我们在两河流域里头所看到许多的雕像的情况大不相同。所以埃及的人其实可以这样说啊，在古代文明里头，它显现着出来的这一种近似的神性，或者这种对于神性的追求的程度，可以说是最高的。他也感觉到人最重要是他的心，而心灵必须常保平静，这个平静才能够相应于宇宙的啊这一种永远的一个平安。好，
那么这个古王朝的时期，基本上他们没有常备的军队，他的秩序是靠大家彼此间的默契，地方上有各自的军队，然后居然都是由文官的统治，所以这个在古代文明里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特殊的一个状态。那么时间的关系，我们简单看到，我们讲中王朝，中王朝的时期就是开始兴建了许多的这一个神庙那么这些神庙比较有更多的这个民众的参与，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建筑的中心不再是金字塔啊，古王朝时期建的是最多的金字塔，一连串的。那么建造金字塔，我刚刚说了，对于老百姓而言是一个荣耀的工作，是在农闲的时候普遍参与的事情。那么到了中王朝时期的时候呢，他们开始建立大批的神庙，一方面看起来似乎是更具有一种所谓社会性或平民化，可是另外一方面来讲，法老的这一个塑像，前面盖的主要都是法老的塑像，越来越高，越来越高大而神庙是非常巨大的。这个神庙是在底比斯最为古老的庙宇，大体而言这里面说明可以看得出来，它的中间可以放得下欧洲任何一座的最大的这个哥德式的教堂，所以它比欧洲的任何后来所建的这个教堂所占的幅员还要更大，而且高度也极为惊人。大的那个柱的柱顶大概可以站100人这个柱差不多有200尺，200尺高不是21米吧？我这边看到了，对，看看哈。哦，对不起啊。没错 70 feet 那个是21米，21米高，差不多7层楼高啊。那么刚刚讲的是它底面积底面积可以放下任何一座大的哥德式教堂。这个时候这个中王朝时期的这个生活呢相对而言反而没有旧王朝时期那样子的稳定，而个人们对于个人的这个时候的生活的追求也慢慢的增多也集体性稍微的比较下降而且这个王朝时间相对比较短那么然后我们看新王朝新王朝也是相当一般所谓的这一个帝国时期，而帝国时期前面我们说了它向外的扩张扩张了之后产生了一个问题，就是社会的这个阶级开始有一些分化。埃及人一般原来是不蓄奴隶的，是要到了新王朝时期才开始有奴隶，不过他们习惯上并不喜欢蓄奴隶，所以奴隶久了之后慢慢又会重新或者变成军人或者变成农民埃及的情况大体上是这个样子。这个底层的人的生活相当的辛苦那么他们因此对于个人的追求也慢慢的增加，有我前面所说过的，开始有教士们向个人们贩卖各式各样子的俘虏，这些种种的问题，那么构成了后来的 Akhenaten 的这个重要的宗教的改革，希望能够建立一个一神教那么这一个一神教是希望用一个全能而公义的太阳神作为一切的信仰的中心，而且要扫除原来的那种多神信仰的状态，把旧的神祇都从原来的神庙的这个表面能够去除，而且把大批的僧侣赶出了这一个他的神庙里头。但是其结果是因为可以一方面曲高和寡，另一方面来讲，埃及人还不习惯这样一个新的宗教埃及人觉得说这个宗教里头把他们原来所熟悉的很多旧的神灵这个地方的神灵都赶出去了都消灭了只剩下这个两个神，一个就是天上的 Aten，
另外一个就是他在地上的化身啊 ，Akhenaten 啊，那么以及他的太太啊，那么这点对他们来讲不太能够接受，而且另外更重要的就是这个时候的埃及人其实已经普遍的希望自己的时候啊，不再是只是帝王或者贵族的这个权利，自己的时候也能够得到永生。那么而这个 Akhenaten 呢，并没有给予他们这样子的一个直接的一个希望，因为那一部分其实以前主要是这个 Osiris 就是尼罗河神来管的。那 Akhenaten 变成一个只是一个超越的公义的伦理性的啊，一个非常理想化的一个神灵啊。那么那么 Akhenaten 甚至于希望为这个新宗教而迁都啊，就迁离底比斯，盖了一个新的这个新的一个都。而老百姓们对于这个事情也不太能够接受，因为他们已经习于旧的这个方式。迁都这个事情请大家注意哈，就是说一个新的神需要迁一个都，大家可能会觉得有点奇怪，其实这是代表就是说埃及政治的本质是跟宗教不能分的，因此当宗教的本质发生变化的时候，它的整个的政权的组织乃至于它的都城都要迁移啊，这才代表一个新的开始。那所以 Akhenaten 这一个所谓一神教的这个改革是伴随着一个全盘埃及的整个体制的变化，可是大家已经习惯于旧有的方式，不习惯于这个 Akhenaten 的变化，于是他在位只有15年，不知道是被谋杀的还是怎么样子哈，蛮快的就结束了。那么去世之后，教士们也反扑，然后这个他的继位者也不再用他的这一套啊，继续下去。那么之后埃及就一路一路的走向衰落的道路啊，内部的这个分化跟腐化情况越来越严重，教士们越来越不负责。而过度的膨胀并不能保障他们，反而引来更多的这个侵略啊，最后埃及灭亡掉了啊。那么这个埃及的这一个兴跟衰啊，给人类留下了许多这个遗产以及教训啊。我们先看这个遗产，然后再谈谈这个教训啊。埃及的遗产啊，可以说是多方面的啊。因为啊，埃及是世界上第一个啊开始发现字母的这个民族啊。因为埃及的虽然它是一个象形文字啊，可是它随着它时间的发展，它的这个象形啊文字里头，本身逐渐演化出来一种啊，就是对于事件的记载，乃至于最后是变成说有拼音，所以它的文字里面变成三种类型啊，一种是象形的，另外一种是表达一个事件意识的，那么第三种是事实上是拼音的，它开始有20几个字符，可是它为什么并没有全面转成所谓拼音的文字？而最后是由闪族的腓尼基人啊，差不多在纪元前1100年才真正的正式发现，可以说使用拼音文字呢。因为埃及人发明这个拼音字母，在这个古王朝的时期，旧王朝的时候就发明了，可以说早于腓尼基人，将近1500年啊，也就是在纪元前他们2600年就有拼音文字了。那为什么没有转化呢？原因其实也很简单。这个基本的原因是因为啊，它宗教的保守性，也就是说象形文字对于他们似乎具有一种不可替代的神圣性，这个没有办法用拼音能够取代的，这点很重要。腓尼基人是一个商业性的民族，而是拼音是最便利于商业的这个记载的，所以其实后来的拼音文字似乎再也不太能够像埃及文字保留那么多的一种神圣性，而后来的宗教也很少能够到达像埃及人这样高度的
啊，一种集中的一个状态。那么埃及人另外的一个重要的这个遗产呢，是在于他的这个宗教。我们说了，他是全世界第一个提出一神教的，而且是高度的信灵化的宗教的啊。那因此对于后世的启发很多。我们认为他一般认为对于后来的基督教的这个一神教，闪族的一神教也相当启发。第三个重要的遗产是他的这个数学跟天文学啊，埃及的这个数学跟天文学的发达是有名的，可能很多都知道，这是因为他们要计算这一个尼罗河的这个泛滥啊，需要非常的准确。他们用的是用这个所谓 solar year， 就是太阳历，而这个太阳历主要是因为他们发现啊，这是在旧王国时期就发现了，在每年的有一天啊，天狼星啊，在日出的时候会跟太阳在同一个地方出现啊，因为诸位知道，星辰每一天早上出现的地点是不一样的啊，你们喜欢天文看天文应该都知道，但是每年有一天，天上最亮的星星天狼星跟太阳是同一个地点一起日出的，于是把这一天定做那一天的第一天，而因此就可以有准确的这个太阳历，这个历法比两河流域的要准确。那么它的这一个数学其实不见得比两河流域进步啊，两河流域的数学我上次说过是更为进步的啊，但是它的数学对后来希腊也颇有影响。那么可是这光从这几个遗产并不就能够看出来埃及文化的这个价值，为什么呢？因为埃及文化的许许多多的其他方面的这个东西是比较 isolated， 是他自己在尼罗河这个地区啊，自己发展自己享用，对于外界人的影响比较小，可是他却留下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一个 model。 这个 model 在于这个文明差不多从纪元前3000多年前发轫，然后一直维系到纪元前500年，我们说至少维系了2500年，很长啊，我们现在也不过纪元两千多年，美国的寿命不过400多年，能不能到2000年很难讲，不会知道啊。历史上一个文化能够到2000年的很少啊，所以像埃及这样子的文明，它能够持续2000多年，当然是有它的独到之处。这个独到之处别人很难学习，因为埃及的这个独到之处呢，是它的这种稳定、它的安定，以及它的这一种可以说是既能够包容多元，又能够相当集中啊的这种信仰，既能够表现超越的正义，又能够顾虑到世间的需要，这样信仰事实上蛮困难的。就要知道，大家不要小看他的这个太阳神跟尼罗河的这个信仰。太阳神是具有一种超越性的，在我们做个类比，天主教里头为什么会有圣母的崇拜，很大一部分的原因就在于说，因为上帝或者耶稣基督的这一种超越性会让人觉得有一点距离感啊，不像圣母玛利亚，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亲近他，直接好像得到他的这样慈母般的抚慰。所以即使在基督教的旧教系统里面也发展出这样子一种并行的系统，在埃及的这个体系里头，尼罗河神跟人是比较亲近的，那么而且很多地方上的神灵都纳入了尼罗河神的系统，所以它等于是一个多神的系统，而纳入两个最高的神祇，而这个神灵呢既有超越性又便有人的亲近性，而维持了非常长久的时间。而它最主要原创的事情其实基本上也都是在旧王朝，这个非常有趣，请大家看哈，两河流域最主要的文明的原创性是在苏美，埃及是在这个旧王朝时期，而且他们在刚开始发展出来的情况，其实对于埃及人而言，而且从他们自己立场来讲，都是最优美、最好、比较上最和谐的。可是到了后来，反而开始有种种种种的问题啊，也就是说，文明的那个一开始的那个原创的那个模型，事实上是非常难以超越的。
而埃及这个模型跟尼罗河的这个稳定的这个可以说是泛滥跟在这个降回它正常的这个水位跟它的整个地理环境的隔绝有密切的关系，所以别人很难学到它的这种稳定性，可是它却是几乎是所有古代文明里头老百姓相对而言过得最好的这个社会的阶级相对而言是比较分配的，是比较最不能说少，但是关系上是比较好而公正的当然财富还是都是集中在上层的这个君王跟贵族手中，老百姓的农民的生活是远不能够相比的可是从各种的壁画各种留下来的记录里面可以看到，似乎他们之间的那个和谐程度相当高，这才能够说明为什么旧王朝时期没有常备军队。所以说你很难想象一个王室没有常备军队地方上不反叛，在两河流域就绝然不是这个情况，它主要就是靠军事控制，尤其巴比伦一开始苏美王朝时期是没有王，而后就是靠军事控制，然后是越来越严酷的军事控制，到了亚述时期根本就是残暴的政治这个在埃及史上没有发现。所以一般学者都认为埃及的文明是在古代文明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典范，虽然这个典范是一个不容易学习的一个典范。好，那么时间的关系，我埃及文明就先讲到这里。好，那今天讲的比较我自己不太满意，不过因为顺序上我前后有一点那个，最后还是请大家取我们要系统性的看，还是旧王朝、中王朝、新王朝这样子看比较能够看到系统，因为看着它是一个这个地点来。好，那么给大家一个时间问一两个问题有问题可以提出来有问题可以提出来。想到任何问题可以提出来。我们讲的都是一些比较重要的事情，因为还有很多其他的细节没法讲，我们要讲的最主要的是这个文明的基本形态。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埃及跟两河是有一个鲜明的对比的埃及的这一种是一个高度的稳定的这一个政教合一神王合一的而法老代表整个埃及的存在的这样子一种状态，而它本身是一个 living god， 这个在两河流域没有发生过苏美一开始是没有王后来是被外人征服，这个基本的形态大而不同然后埃及的象形文字基本上受到可能一般它不是世界上最早的，最早的文字是楔形文字楔形文字最早另外埃及的文字因为写在这个纸草上，所以它传播的比较方便，楔形文字是在泥板上比较不方便。有没有问题？大家提一些问题好不好？请。那像这样一个超越中心的神有一九二的宗教是不是除埃及外还有别的？很多，像古代的仙教、摩尼教，这个基督教也有基督教有这个有魔鬼犹太教很普遍你的就是有个有你说那样子的对立的，对不对 ？OK， 好，我知道，大概知道你的这个意思，没有错，这一点是埃及比较特别的。好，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没有错。在埃及认为似乎一切的这一个事物都在自然界有它存在的一个原因，所以即使那种作恶的、毁灭性的这些东西也都是自然力量的一部分。那在这一点上来讲，其实它这个宗教系统跟这一个印度跟中国的这个系统在这方面比较接近的我刚误会你的意思了，我刚刚以为说它是不是同时有善恶的神的存在，那事实上在很多地方都有善恶的恶源的，我前面讲的。可是你现在说埃及作为一个把这个恶的部分纳入它的神灵系统里头呢，这点跟印度比较像印度的系统里头有神，
中国的古代里头也并不认为有一个绝对邪恶的东西，反而认为一切东西都是自然力量的一部分，大概是这个样子。好吧，那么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先讲到这里。那个因为这客人比较多哈，刚开始几周会比较稍微乱一点哈，这个请大家包涵。那么目前的分组是先暂时如此啊，因为我们要看人数啊来做一些调整。名单上面有的下课到留在这边就可以了啊。我另外跟诸位讲一下哈，刚才讲埃及的时候少讲一件事情，就是说埃及人哈，这个金字塔时期最盛的是这个旧王国时期啊，那么到了中王朝时期呢就少得多，到了迁都底比斯之后呢基本上就是所谓地下王陵啊，他们就不再用金字塔的方式，用地下王陵。这个原因有很多的学者有很多不同的讨论，有的说是因为石材的关系，有的说地方的关系，有的说他盗墓的关系，不同的讲法。但是地下王陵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发达啊，地下王陵发现这是近来考古上非常重要的一些盛事，挖出很多很多的东西啊，而但是它的这个象征的意涵就变成说似乎是主要就是在保护法老，而不像是早先的金字塔有那样一种辉煌的意义，因为金字塔立在这个地方就象征的是一个地上跟天上的连结啊，这个是跟后世所不能比的。所以埃及的三个王朝大体而言他们自己最新鲜的啊，也是所谓旧王朝时期的那样子的一种在伦理上，在宗教上，在政治上，在团结合作上的那一种比较和谐的景象，后来就慢慢地被越来越多个人性的东西分化。其实从旧王朝本身的衰落基本上就有这样的情况，然后属于比较个人性的乃至于世间的欲望越来越侵入，这个跟埃及的覆亡大概是有直接的关系哈。我们一般的看法是如此，即使如此他也立下一个新的未来的典范。